前不久，有网友在乘坐渡船学偶遇演员马思纯，并拍摄了一段视频。从视频中可以看到，酷暑难耐的时候，马思纯竟然还给自己身旁的鸭子们扇扇子，这么又萌又有爱的举动，令网友们忍俊不禁。还有不少人留言说，这是想起了好朋友周冬雨吗？看来周冬雨和马思纯的革命感情不愧是经得起沉淀的。两人在7月与安生结缘，一起拍戏，一起获奖，即便是电影距今有2年多了，这份友情在娱乐圈里仍然被人们津津乐道。扇扇子梗很快在粉丝中传开，周冬雨发了一条微博，直呼马思纯给我买个空调，热炸了。而网友们则在下面留言，马思纯，我用扇子给你扇扇。马思纯对小动物的喜爱和怜悯之情由来已久，不但微博里晒过怀抱狗狗的照片，还曾在某节目中自曝自己就算看到蒸螃蟹他也会哭，为此他还吃了半年的素。这件事被马思纯身边的朋友知道后，纷纷说他矫情，但这也让马思纯看到了他们的冷漠。The End 免责声明，本文来自腾讯新闻客户端自媒体，不代表腾讯网的观点和立场。